打哈欠时为什么会流眼泪？小朋友，你们知道吗？打哈欠时流眼泪是正常的生理现象哦。我们的眼睛里有个叫泪腺的结构，平时会分泌泪水润滑眼球。打哈欠时，面部肌肉用力收缩，会压迫泪腺，让它分泌更多泪水。同时，打哈欠时我们会紧闭双眼，眨眼动作增多，也会推动泪水流出。而且，连接眼睛和鼻腔的鼻泪管，在打哈欠时可能会暂时被挤压，泪水排出不畅，就会顺着脸颊流下来啦。这不是伤心哦，是我们身体的正常反应，是不是很神奇？